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节目，要爆啦！要爆啦！我是体流比长寿村的四毛先生，我是宝奇拉，我是植物方块的清泉。我们的人生到底要怎么度过呢？这是一个大哉问。在著名的影集《经济之国的闯关者》中，角色们被强制放进一个每次闯关都攸关生死的世界，直面生命的残酷与珍贵，展现了人性的坚韧。而今天我们很荣幸的邀请到真实世界中的闯关者清泉。嗨，大家好。运动员出身的他呢，曾经被医生宣告死亡后，在太平间又醒了过来，并在起死回生之后开启他的创业人生。成功不能复制，但是热情可以点燃。在这一期的节目里，我们要跟你一起探索清泉老板他创业宇宙大爆炸的缘起。好，首先我们想要先请清泉兄跟我们一起回到你的学生时代。听说你原本想要成为一名运动员，并且在退伍后的第一天，踏上了一个徒步台湾环岛之旅。对，用了5天4夜跑了1000多公里。可以先分享这一段经历吗？好，我先分享这一段经历，因为我当兵的时候其实当3年的，所以当时3年的对3年的兵，对通信兵的，比较久的。哇塞！因为现在我们知道一般的当兵好像不足1年的这样子。因为我可以打个岔吗？就是3年的大概是从民国几年开始切成更少的，你知道吗？我也现在回想那一段历史。哇，我以为3年，我还以为是超级久远。对，但要回到1年8个月，再到1年8个月，1年跟8个月的那个，我觉得哇，3年好久。好，3年的大学长，好，请继续。好，那我解释一下，因为我刚刚提到我当兵其实3年，所以我们其实从1000多个日子开始数。退伍啊，因为一般你们数馒头退伍都是以几百天去算嘛，通常是这样在看。那因为我的时间相对一般人又比较多，所以我自己不管是跑步啊那些，训练时间就比较久，所以我还在我应该是快退伍，忘记是快退伍前1个月还是多久，有看到这个跑步环岛的这个讯息啊，所以他其实是因为我本来就是都有在跑步，以前我在当兵前就有在参加跑步比赛，就是我们讲文山区路跑代表的一个概念，所以我在快退伍的时候，我记得我那时候就看到刚好也有这个可以环岛1圈，然后跑步的这一个，所以我就也是就直接报名去参加。哇哦！所以我是退伍的第1天就开始跑步环岛。所以在当兵的时候，你是在哪里当？我是在公馆空军装指挥部，就是通信兵的一个部分。所以在军中你就一直也在维持练跑嘛？对，那个时候其实就有在练跑，所以等于是我在那个时候其实也都有参加跑步比赛啊。但我其实在当兵前就有参加，所以我还说我在当兵的时候，不管是日月潭和泳渡，我们也都有去，也都带部队的同仁一起去这样子。然后人台北的，因为那时候路跑比赛，我想象应该是2006年。就是比赛都没什么人是真的，不管是跑步比赛或者是日月潭吧，就没有很盛行。我查了一下，是全马吗？还是半马？那个时候我带大家都跑半马，因为你跑全马，我们回来当兵还要继续操练，就还是不要这么硬。你在外面比完回来还要被操，就跑娱乐的这样，对，是那个体力会不好负荷。我有看到你2006年那一跑。有一跑是甚至跟陈彦博他也有跑，超酷的。我们就是后来那个很有名。当时其实都是林奕杰，陈彦博是我们比较后面的。对，林奕杰更早的。是，因为我们那个时期都林奕杰，然后一起跑。那我们其实那个时候叫台湾长跑复旦乡，所以你会知道我们那时候都在西大练跑的那个时候。没有去希腊练跑。没有，我说在西方大学。西藏，希腊就不要，太远了。去希腊练 ，OK， 就是一样，我们都有一起练跑。就是我刚刚提到台湾长跑复旦乡，是啊，这个长跑的这个部分，所以我还说这个是因为我们本来就有在练跑，所以对于跑步环岛这个1000公里，对我们来讲其实就还好，因为我们本来就是跑长程的，因为我们练跑其实都从30公里到50公里在算的。是，例如说我们当时练跑都从63里跑到那个南港那个山下来，因为63里上山吗？再下来吗？对，就是上山就直接到南港。哇63里有个地方是直接穿过去的。
哇，你们还练爬坡，那是对，一个山上。对啊。其实我已经忘记那个山叫什么，但我确定是用630里上山 OK 然后下来就已经那里是哪后山坪捷运站那个方向。是啊，所以那个因为山是没有那个路名啊，所以我每次都忘记那里是哪里，然后再坐捷运再回来。那这个跑步的锻炼大概是从几岁开始的？其实我那时候应该是从高中的时候开始，高中开始，然后就开始都有参加书跑杯第1届，现在书跑杯我已经不知道是哪一届。书跑杯第1届。高中那时候为什么会想要练跑呢？其实那个时候其实也是刚好，我有跟几个好朋友，然后一起在练跑，大概2到3个，然后我们其实就每天会跑10公里，并且是在晚上9点跑到晚上，就这样维持了1年，真的是每天都跑。那个时候大家的目标是什么？其实我们没什么特别目标，就想要就练跑。也没有特别想参加的赛事之类的。对，但刚好我们练了1年去比就得奖了，哇，就有前刚好也有赛事。可是你们不是冲着那个赛事练？不是，我们是刚好本来就有在练，对，就刚好喜欢跑，就是每天跑10公里，就这样练了1年，然后去比赛就得奖。10公里哇！对，所以你就知道那个有多久，应该民国89年，因为我记得是89年921大地震的时间的前面。921大地震那个时候，因为我记得是民国89年的前面了。那时候就是一直绕操场，还是说会往野外去？那时候都是从操场开始，是啊，所以这样练了1年，你就会觉得应该参加比赛，体验一下不一样。别的地方那个时候也流行会讲说跑几分数这样吗？其实那时候没有这种东西，还没有。那时候其实跑步界没有什么，大家都土法炼钢。那个时候用什么测？是用手表这样看而已。其实我们自己练的时候没有在看呢，对，很难计算啊。对，那个时候没有那么发达，你也不知道你跑了多远，你顶多知道你跑了多久，就是练就对了。而且那个时候你要戴手表也很麻烦，所以我们都是放在旁边这样。是。现在智慧手表就太方便了，就你可以看到自己心率多少，跑了多远，但那个时候都没有，真的技术。所以科技其实真的不一样，进步很快，没错。那个速度啊，我觉得还是有影响。所以我跑步环岛的时候，其实是跑1000公里，跑完又马上单车环岛啊，所以我是连续没有休息。这样多久？因为我单车环是2个礼拜，因为那时候已经跟我退伍的一个朋友一起去比，一起去那个单车环岛。单车环岛就是跑步环岛完后，我就马上单车环岛也是一个比赛吗？它其实不是比赛，是我们跟那个自行车协会申请那个叫什么？以前那个就是一个 GPS 的概念。OK。然后你就是看地图嘛，把台湾走完，他会给你那个记录，对，他会有那个脚印。但以前大家都看地图嘛，你很难想象没有导航，然后看地图说，前面应该是云林。你那时候是在看地图到云林的？不是，我们跑步其实也是一样。跑步也是。跑步你没办法看地图啊，你只能直接问，前面是不是屏东？快，赶紧往那边走，应该没错。不是，我怕跑一跑就跳河，没有路，因为风港要转弯嘛，才到台东花莲。虽然知道要是往南的，再是。你那时候跑完1000公里，又马上去骑车？对，马上骑车环岛，就是没有休息。那1000公里，我看到你是说你没有休息的？对，那个都没有休息，睡觉都没有睡哦。对，那是怎样的其实我们跑的时候其实是可以休息，因为你已经跑到一定的程度，你是说你可以边跑边休息，是，也可以边跑边吃东西，对，就是很累。喝水是直接，喝水是可以，再从身上拿起来还是？其实旁边还是会有人协助你啊，会有开车的些，等于是你都没有躺下来，你完全没有停下来睡觉。其实我们还是，我记得是第2天我们还是有休息一下，合理。不是因为那个太累，主要是因为我们在跑的当下，因为我们是从台中，那时候还没有高铁啊，就清泉岗基地的旁边，往南跑的时候就有记者问你说你为什么要这样跑，然后就直接直播，那个时候直播 HNG 直播其实是。因为现在直播太方便了，对，那个时候其实没有直播这件事，对，所以你发现有电视直播，你就会一直跑下去。你想说为什么他没停？他跟着你跑，他没有停。好烦啊！不是，你也不会说，可不可以停一下？我要睡一下，等一下，等我一下。所以你是从台中出发，最后绕一整圈，对，往南这样绕一圈回来，5天就搞定了。对，5天就跑完。我们时速都配速1小时10公里，我们所有人配速都一样，就50几个人一起跑。
因为我查了一下，现在人环岛，像如果要一圈，他都会配个十几20天以上。对啊，对那个15天是很惊人。大部分是15天。对，这个比较合理。对啊5天现在方便可以看手机那些，我们那时候看天上地下都不知道过哪一天，不是因为没有手机啊。那个时候因为我们也不会去带手表，我也只跑了1天，结果过了5天嘛，结果就不想把台湾跑完。所以你那个时候的目标有想要像林奕杰或陈彦博那样子是绕什么6大洲之类的那种？没有，我们那时候没想太多。哦，我们那时候其实只是退伍，想说，反正刚退伍嘛，就台湾跑一圈。台湾先跑李杰在里面吗？你跑了那个？没有，我们跑的时候没有，但有蛮多的国手有在里面。有在里面。当时有，我记得三铁的国手，跑步的国手忘记有没有，就有几个都是国手等级的，也有在里面。但因为我们每次都忘记名字，因为很久了，因为2009年嘛，我是2009年环岛的，是啊，按照现在来讲，也过了将近几年，也是蛮久15、16年了， 15、16年了。对，一眨眼。对啊，好快，快时间就直接过去了这样子。那个时候跟你一起陪跑的朋友们也一直跑下去吗？其实没有，高中的时候哦，高中的后面好像也没有，他们好像也没有在跑。是从我还没当兵前，我记得他们就没有在跑。那因为我是因为真的当兵的时间比较久啊，所以等于我就继续跑下去嘛，一直跑下去，然后一直跑，后来有发生一件意外，那个是在什么时候可以跟我们说？那个其实是洗脸盆爆炸，但其实洗手台爆炸的新闻，应该大部分人都有听过，只要在台湾待比较久的人，我相信都有听过。是，但那个现在比时间较近一点的洗脸棚还会这样吗？现在不会，因为我那个时候应该他们就修法，就是热水冷水会分开的这种概念。热水冷水分开，但是像我们就不会是租的连通地方之类，它那个联盟洗脸棚好像也是用了20-30年，那个对不知道会不会我炸裂？觉得有可能，因为要看那个时间点，因为我那个是2002年啊， 2002对，哦，所以我是先受完伤，然后在医院休养后再去当兵的。那个时间是所以点流程是这样。是当兵之前的事情。对，当兵之前，原来如此。是当兵之前先受重伤。那个爆炸是怎么一回事？对啊你在洗澡，是怎么回事然后那个盆子是发生什么事？其实那时候就是因为我们在洗澡嘛，所以热水太热，就像现在有点寒流的概念。对，当热水的时候太热，当冷水的时候太冷，当热水的时候这个洗手台就往上冲，所以那时候直接用右手去挡这样子。哪个东西往上？洗手洗手台台，它直接爆冲直，接被水柱冲上来，对，直接冲上来。太恐怖了。有这种事情？所以我如果没有挡，应该是这边就直接切掉这样。所以当时是有划到这个喉咙嘛天哪！的这个概念，然后再加上我右手整个划到，就剩这个白色都剩骨头啊这一边，你看了就觉得很立体，然后就觉得它一直在喷红色液体嘛，太恐怖了。就跟月经来一样，就热热的嘛，就一直流。等一下，它往上喷是被热水管破裂吗？对，就那个管裂往上冲，因为它水压是直接热水管往上冲。破裂。哇！是啊，所以那时候其实很惊悚的样子。但是热水管不是一般都是用铜管或那种铁的？其实我也搞不太懂，怎么会这么夸我张？好像《绝命终结战》的剧情发生在现实。因为那个很久，而且是国宅，那个时候的国宅。国宅是啊。那这样子，你瞬间受了重伤之后呢？你当下就晕过去了吗？当下我先晕一下，然后再起来，因为我一直在流血嘛，是，就这一边静动脉跟大动脉一起在流。所以我当下其实想说，我还是先穿衣服好了。先穿衣服。对，那时候家人都没有发现嘣一声这么大声。隔壁室友听得到啊，但我们家的人好像都没有听到啊，因为隔壁室友后来有一直说我们家好像发生枪响，枪响概念就很大声，没有人跑出来。而且你想想看，我们那个线盆一炸到那一秒，那个血是这样子喷一整道，太恐怖了。因为我是这样子嘛，直接往前面而且炸，是又都是水洗澡的水，全部都对，所以其实它会直接插到我身上，因为它先撞到我们，再掉到地上，直接再插回来。对，哇，你就想象有多痛，万箭穿心这样。太恐怖了。那时候你当下第一个想法是什么？那我当下想说，不能讲话，然后我捡我地下那一块肉，就这一边的肉，肉，就这一块，我这边都掉下来了，所以我就把它捡起来，对。然后因为这边剩白色嘛，我就在想，白色好像接不回，剩骨头。是直接看骨头？没有剩骨头，这边就是白，整个白，然后凹下去这样。天哪！因为应该都吃过饭了，然后我那个肉差不多这么大块，就是可以这样握着。然后我就在想，
因为没办法这样子回去了，只能看他一直喷。我在想我要带这个，还带我的喉结一小块，因为我不知道哪个掉了一块，对，就整个切掉了。然后我在想要带哪一块，这好麻烦，无法予以我们讲不可兼得嘛。一个喉结跟肉不能兼得。然后我想说，算了，我先穿衣服，是因为穿衣服一样，那个血会粘住嘛，也有受伤过就知道那个会粘很快，对因为还是要先穿衣服，对，不然不好出去。那时候是冬天吗？那时候冬天很冷，外面又超冷。对，而且我穿的那个睡衣是李小龙的那个黄色的，旁边是黑色的，我印象非常之深刻。然后我就走出去，先在我爸的房间门敲一下，因为都是血嘛，一直喷血。然后你爸睡着了吗？对，他睡着，因为我也没力气开门了，我只好直接走出去外面，然后再直接到万芳医院。你怎么去万芳医院？就自己过去了，走路。对，我就自己这样过去，你就走过去，其实很近啊。但只是旁边看到我的人应该会吓到，那个时候还没有《恶灵古堡》的电影，所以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你看过《恶灵古堡》就知道先把它。你刚刚那个肉块留在现场，还是不是？因为我那时候有握着，我有后来还握着你的肉块，喉结留在那里，然后喉结留着。对，就是人留一块在那，你不可能都带着，你可能选一个比较大的。不是因为我那时候右手不能用了，那个后来还有再去拿回来用吗？没有，那个都不能用，那个只是不能，两个都不能用，两个都不能用，两个都缝不回来。所以我到万芳医院急诊室的门口，因为应该都看过急诊室嘛，一进去的那一秒，护士就晕倒了。我就在想，受伤太严重了，没看过对，电影少看了，哇，他一定没看过《恶灵古堡》，所以他那一秒他就先晕了。我还摸了他一下，我想说我还没晕，他怎么晕了？我瞬间有点醒来了。你这耐力就是那个时候练跑锻炼，对，就是有那个非常冷静的，非常冷静的去看着他晕倒的，因为那个血腥味很浓啊。隔壁的看到就会直接晕倒，我后来才知道。你当下有先止血吗？不是，那个没办法止，也没办法止，你握这边就喷这边，然后你抓这边一样，这边再喷，然后我喝下去继续喷更深。对，因为是真的会试着喝看啊。是，但喝的时候他继续喷嘛，所以我们就自己到医院，然后看着他晕倒，然后他后面的那一个护士就会把我上那个担架嘛，是，然后再运到外面，大家就会看到那个新闻画面，就是会有马赛克嘛，所以我被运到急诊室里面。是，那你在那一刻才终于想说，终于有人来救我了，求力解了，终于有人救我。但其实我会受更重的伤，是因为我们在急诊的时候，他其实会打局部麻醉嘛，对，是，然后他接下来就会问你，我忘记他问你们，就是他会盖脸啊，因为盖脸，所以我这边都要缝。对，是啊，我就是在那个状态下，因为那时候已经血流过多了这样子，对，就有体验到那个跑马灯。那个时候还有打麻醉，还有打麻药，不是跟他打麻药，对对对，对着我骨头打，对着你骨头打，对，因为剩白色的，你想想看，已经没有肉了，对，打下去那个痛我不知道怎么解释，就是他是对着你的白色的骨头插下去，然后用力，然后对着你这边也插下去，对着我这边也插，你就会觉得，你说额头这边也，在我张席这边也有，你仔细看我这边还是有疤痕呢。所以这边当血是直接打那个麻醉打在这里，了解，然后也打这边，你就会觉得哇，那时候你已经昏过去了吧？已经醒我也想晕了，但因为很痛嘛，就还快晕了，对，还是醒着，然后他就会帮你盖布嘛，是这一个概念，所以后面就有跑马灯了。跑马灯的意思是我现在在跟你们讲话嘛，然后再回到我的前一刻比较印象深刻的地方，然后最后的状态就是我会离开我的身体。但我看到我在被动手术的时候，我会觉得那个不是我，然后我想我前一刻在做什么，就回到我家的浴室的这种概念了。那你有去看你爸吗？我看我爸是比较后面，但我知道我爸他们那时候因为沿的那个血迹就可以找到我嘛，你就看个地上那一道红色的，就是知道我在哪里，因为会一直流血嘛，你就知道他直接到万芳医院那样子。这个也是比较好找到我，所以我也很好奇，那时候如果路人看到我，他是一个什么样的想法？因为也不敢过来嘛，想说后面是不是有人在追杀？所以你被判定死亡是在什么时候？其实那个时候等于就是宣告不治的时候，就是已经受伤了，然后在那个急诊室的状态下，然后他就宣告不治嘛，对，在那个状态下。就没有，但因为我那个时候已经不在那边，我自己的你那时候灵魂已经回来，跑到外面去了，对，就是回去看的样子。
所以我没有仔细看他们当时是怎么样去用的这样。你是先到天花板，然后就咻直接切换到另外一个其实它的画面是比较凹透镜的或凸透镜，然后都黑白的，然后你就会觉得你像3天不睡觉的那种概念，然后可以去你想去的地方，但要你知道在哪里。像家里是我们一定知道位置嘛，因为那时候本来就没有 GPS 嘛，你就用想就可以到那边的样子，就是一瞬间。对，你会觉得一瞬间，但我其实还是不知道我怎么去的。是啊，就像你骑了都快睡着，但还是可以到家嘛。骑都你懂那个概念哦？了解，就是很熟了。对，因为你就很知道那个路，然后你就按照你平常的生活轨迹。举例，我刚刚提到我在厕所，我会回到我的房间，再去客厅，然后再出去外面的这个概念，所以它等于就是一段一段的，你就觉得你在过你原本的生活，但旁边人看不到你啊，这个概念。然后其实我会苏醒，就是因为第7天他们是说，因为我爸刚好在写那个寿险的这个概念，所以我就回到他旁边看，因为我要讲的重点是，只有家人就是血缘比较深的，他在想你的时候，你会整个放大，不管是开心或难过的时候。所以你就回到他的旁边看他在写那个死亡证明的那一些，我还确认我死掉那一刻，我就可以回到我的身体。你说那7天是已经没有，他就放在太平间里面，对，因为他要画大体啊，冰起来。那时候还没有要冰，因为还在画大体，还在帮我整容啊。7天，因为要切屁股的肉，然后把我的身体啊补回来这样。但是这样子不会身体不会坏掉了吗？我是说7天低温嘛，他那时候是低温，就是放在那边，然后还要让我缝好，然后缝合回去，那个肉看起来是正常的，但你要想想看，我刚才说屁股肉已经被切了，是，所以我醒来就超痛。所以那时候是心跳已经停止7天。应该是说他们已经确认宣告不是嘛，他们冰下去的时候就不会再检测了，你都在低温啊，对，所以我醒来的时候我也觉得很冷，但是所以那个是跟冰箱一样冷吗？我之前以为它是像是冷冻的概念。对，如果真的没有受伤，是直接冷冻。对，但因为我有受伤嘛，我要把脸画好嘛，所以他没有帮你画，你直接被冻的话，可能真的就回不来了。对，尤其是他火化那一刻回来，就不要回来了，因为回来也来不及了，就烧掉。幸好也回来得早。对，我回来时间算刚好。这样算是头七回来的意思。对，差不多。头七回来，你真的是第7天回来。哇，这个也是比较特别的。那你醒来那个帮你弄的人不是吓到，还是旁边没人？没有，旁边都是跟我一样，都是铁架的，躺在那边的样子。也是往生者。对，应该是你吓到吧？对，但其实也不吓，就很冷，然后就觉得你要先让身体恢复，可以动的样子。所以那时候也是自己从那个铁架跌到下面，然后再往前面的门用推的，因为那个其实都是用推的。那应该有很多护士昏倒。没有，是外面的，因为外面停车场。对啊，外面是停哦，对，那没人。见外面是停车场，有人啊，大家在停车，但是你就听到超多人尖叫。哦，很多人就尖叫吗？对，他们知道那个你是从哪里出来的意思。不是，因为我是手在下面，然后推出来啊。对，我不是在正面，我是从底下 OK 推出来，很明显就对了。对，很明显。所以幸好他们没看过什么《绝命终结站》或是《恶灵古堡》的一种。那时候你怎么求救？其实不用求救，都听到他们尖叫，我就马上就有人来对，就有人通报。我再醒来就在加护病房了。是啊，所以在加护病房躺了，就疗养躺过这样，对。然后里长就帮我抽签了，所以里长就很开心说帮我抽到空军这样。哦，空军的意思是？他觉得比较好啊，因为我们都以为我去14天就会回来。对，那是你当兵之前。对。哇，你受了这么大的伤，然后接着马上要入伍，然后真的是可以直接当3年，因为那时候我比较声音不能讲话嘛，右手也不能签名啊。我记得你是休养大概半年嘛？对，我大部分躺了半年。然后一好他就把你丢到军中。因为那个时候就是你没有读书，就是要去当兵嘛。对，所以里长会帮你抽签。对，抽到空军。对，所以我们就去了。是啊，懂。然后我都以为我去应该11天就回来了，因为那个时候大家都是要投币嘛。对。然后发现我手受伤也不能投币。我也没办法，因为我讲话其实那时候都没有恢复。是。所以我讲话没人听得懂。是啊，所以我打电话回家，他也听不懂我在讲什么。所以有打跟没打一样啊。所以我等于那时候只能用打电话。对。对啊，那个时候在军营本来就只能用投币啊。
对对对。就比较特别的样子，所以就这样3年后才出来。哇，那你受这么大伤，你入军营怎么所以这么有干劲又开始退伍跑步啊？他们就说：“哎、这个就装病嘛。”退伍第一天就跑步环岛，装病装很大。进去第一天说你装病是吧？3年后出去就跑步环岛了，大家都新闻上看得到，因为当兵很闲嘛。哎、怎么直播跑步环岛？还说退伍第一天就在跑。所以当兵我第一天他们就说我在装病这样。这个应该就可以理解了。是，因为其实是真的有受伤，但他们会觉得我们都在装病。大家有当兵过就理解这样。对，体力会受影响很大。对，那个是影响很大。但因为当兵大家就知道嘛，都直接打骂教育这样子。哦，对，而且你那个时候应该是更硬凶的时候，对更硬的时候。就那个时间点，所以刚好就这样出来，就跑步环岛，又单车环岛。环岛后其实蛮多人邀请我去演讲的点就是，像你伤重那么严重，对，还可以跑步环岛，然后又单车环岛，就是蛮多像什么张老师基金会啊，或者是想要自杀的人，都会请我去讲一个很励志的一个对，故事讲完他们就觉得，原来没死成的人还可以这么开心的样子。所以那个时候军中的3年，你就一直在规划，你退伍就一定要去跑一。没有，我其实当时没有规划，当时真的没有想太多，就只是想说退伍的时候，环岛，因为应该是在那个时间点，大家都会想要环岛，但好像没有人跑步环岛，是，大家都是单车环岛，就像到了现在，也很不环岛少人，的还是很少啊。还是没有人跑步环岛，对，都是慢慢环岛。对，都是走路啊，或者是机车比较多，对，不太会有坚持跑完5天。我很好奇，就是花莲那一段，你是有走那个苏花公路吗？还是其实我们不知道那一条是什么路，因为那个时候确定它是花莲。大车多吗？因为那好危险，我查了一下那一段很危险。我看到有大，我们其实简单讲就选到1号走完，所以到花莲台东应该选到9号。很危险。那时候还没有苏花改嘛，对啊，都是一般旧的那个路。那时候很多路都没有啊，都还是走森林的概念。哇，这些都是树啊，所以我也不晓得那里很像夏德特巴莱那种路，就是你要越过这个中央山脉来过去就花莲。过程中会不会有个风景真的是太美，你忍不住停下来？不是，我没办法停，看着旁边的直播。但他是盯着在车上这样看。不是，他原本是跟我们一起这样跑，他们也跑，一开始，应该不是用车子哦。但因为他是高跟鞋嘛，跑一跑他就马上上车子，你就觉得哪高，他就马上。然后我们想说，他就这样一起直播，是，他们还可以换人的，我们没得换的。换人下来再抬一下，再上车子。是什么契机有办了这样这么盛大的活动？真的。其实那时候我们也是号召，一起想要环岛的人，是啊，所以还办成这么是民间的还是民间的？民间自发。但其实我们例如说到台北市，台北市的警车就是在前面，就是会跟着我们走，因为你那个直播一看就知道太厉害，阿甘正传嘛，就是到每一个县市，当下县市的跑步的人都会一起跑那一段，很盛大。所以我们当时忠孝东路走9段那个，他们还会放那个音乐啊，放出来。我们那个忠孝东路是真的有动力火车那首歌，对，那个很有名的。你从南港往前跑的时候，他就一起放，你就想说，好吧，就因为也是台北市的跑者会一起跑，因为他看直播都会看到。我记得那时候3台都有直播，因为那时候是过年，大年初3到大年初9的那个时间点。所以那时候是过年，你过年的时候在跑步。我初2退嘛，对，然后初3就跑步环岛。是，哇，那一个过年在跑步。对，你就觉得很神奇的，大家都很闲，有空看那个直播，喜欢跑步的人嘛。是，因为那时候跑步还没有那么盛行。那时候你家人们就在电视上看你。对，他就退伍就一起看得到这样子，打开都看得到这样。对，还在跑。而且那个时候因为直播很少嘛，就 HNG 那个很少。对。然后你就看到那个过年还有这种收视率应该超高的，比龙兄虎弟还高。差不多。因为那时候我们只是在跑。看不到那个状况，当然因为我们看他整个也是很多台机器会一起录，然后都是直播这样子，经历，然后都会问你，你不会累吗？会想休息吗？我们心里想说，你这样录的，我敢休息吗？然后我们就会继续跑的，尤其是像你刚刚讲到，这边风景好漂亮，像宜兰的那个什么香对啊，很美，对，因为我们也是有跑海岸线，对，我们只说那个很臭。
那个时候的海边都很臭啊，垃圾都没人捡。2009年那时候，哇，那时候还是金融海啸，金融海啸的时间点，金融海啸刚发生，对，所以那时候你就会发现，连高雄爱河也还是臭的，是，所以你不会觉得它很漂亮，真的海边都还没人在捡垃圾，后面叫净滩嘛，我们那时候还是叫捡垃圾而已。是，但是在跑的过程中，你心里都在想什么？其实我们也没特别想什么，就是很我们想过下一餐要吃什么。因为你跑步的时候，其实就一样看风景嘛，然后一样那个县市的跑步的人会来跟你聊天，因为其实有在跑步的人其实会边聊天啊。真的跑到，因为我刚刚有提到，我们时速是配速1个小时是10公里，然后我们就这样一直跑。我们的配速是可以自己去。你们是这样并排聊天？对，因为会有超多一起跑，因为我刚才说前面警察会帮我们封道啊，对，他叫我们到的时候，整个红绿灯除非是绿灯，对，不会有红灯，你就觉得很夸张。当时的新闻好像有一些是部分会来陪你们跑一段的民众，对，就是民众，然后你们算是主跑者。对，我们会有那个彩带，然后就挂着，就一直跑这样，然后他们就会觉得很像阿甘先生，就是他一直跑这样，真是背负着一个责任要一直跑下去，就一直跑下去，你就跑完，就你就背着，然后看个电视，想说我还在力量，大家在督促我们这样，最后我们加持。最后那几天跑完，你是第一件事情是去吃还是睡？对，我们去吃火锅这样，吃火锅大睡，然后回去大睡。没有，我其实睡一天，隔天就单车环岛，所以你体力真的休息，接着又单车环岛，体力真的是太好了。所以那时候还年轻嘛，体力真的很好。对，现在这2项运动还是都会做吗？现在这个不行了，现在可以指导啊，但没办法自己这样跑，因为运动员生来真的是到30岁的时候就差不多，就可以当教练，是啊，但是没办法自己这样到以前那么巅峰的时候。那个时候的那个转折点是什么？就是那个时候你会一直想要成为名跑者嘛？其实我在跑完环岛后就没有特别想要去当跑者，因为我觉得什么这个真的是有那个年纪的感觉，想说已经有跑完环岛就好了。已经有经历过，对，里程碑达成，里程碑有圆满的，有记者这样跟对，那谁跑步环岛过这样？我人到现在都觉得好像还没有人跑步环岛可以超越我们这样。对，感觉已经圆满了，对，圆满了。因为那个我觉得是好像后面的人不会想做这件事，唯一的记录这样。里程碑已经完成了。已经做到了这样，所以你说指导跑步是可以啊，但我自己现在等于不会特别去比这种跑步的这样。对，那这个跑完之后，你的那个时候是先去工作吗？还是我那时候是先去工作，但其实那时候基本上就是很多人会请我去做演讲，因为大家都有看到那边就开始有演讲，因为那个事件，跑步事件，就是跑步跟那个西眼盆爆炸是，其实这2个他们都会觉得很励志，就一退伍就有演讲邀约，对，就是都会去演讲的样子。所以我是在演讲的时候说我要做环保的一个部分，是因为我跑步环岛的时候看到很多那个垃圾啊，或者是那个海洋很臭，我还想说要处理这些塑胶问题，所以我在单车环岛的时候就等于看得更细的样子。所以我在演讲的时候就会讲到说，我们其实会想从捡垃圾啊，因为那时候没有净滩，所以就会发起捡垃圾。所以后面还有净滩这个活动的名称啊。对，一直到现在还有很多前后后继的有人发起。所以我们发现很多人在净滩的时候，我们就没有在净滩了。哦，你看有人做了就 OK 了。对，就至少有人发起，对，已经有先河。而且那个时候因为金融海啸，一般人也不会想去净滩。对，大家心情都不好，愁云惨雾，心情都不好，那个状态心情都不好。对，没错。所以等于是我没做这件事之后，我还到台中的塑胶中心做这个农业废弃物变成塑胶应用了。我那时候的想法是这样。塑胶中心，你那时候是住在台北吗？对，我那时候住台北，但我后面就到台中工作，是啊，就是做环保的公司。那个时候是因为看到垃圾才去找塑胶中心，就是我讲跑步环岛跟单车环岛，我想说应该往环保这个面向，然后去做执行。台湾演讲的时候，我都会讲到这一块。对，所以当时就有很多不管是投资人，或是会跟我讲一些讯息，就是说应该去塑胶中心去看看，是啊，去了解这样子。
所以还会往这所以个方向。塑胶中心他们原本有在处理这一块吗？也有农业废弃物变塑胶应用部门，是，但线下我记得是没有，是那个时候是有啊，对，因为当时大家要开始做这件事，还蛮少人做的。哪怕到现在，因为讲 ESG 啊，所以你就会觉得，现在刚好又比较火热起来。对，又过很多年了。因为我那时候10几年我记得我创业确定要做这件事的时候是2012年， 2012漫长的发展。对，所以你看我从2009年退伍，然后去演讲，然后让大家分享这件事，对然后到12年还正式做的一个就是原本是从袋子变成塑胶应用，就是我们说的淀粉的袋子跟保鲜，这两个我是一起做的。那个时候是这样执行的，因为我那个时时候候觉得蛮好就是在塑胶中心执行的吗？还是其实它等于就很寄爽，我们是跟塑胶中心寄爽这个环保材料，是？是啊，那到中国那一段又是怎样的缘分？刚开始先在塑胶中心，对，后来我们其实是在中药中心寄爽我们所说的这种环保材料应用，但我们当时做的是不管是筷子啊，或者是袋子，或者是保鲜袋的这些应用。是然后我应该是2014年参加北京的创业比赛，北京的，对那时候台湾是不是比较少创业竞赛，还是也是有？那时候我觉得台湾很少，就是好像没什么创业比赛。是，然后刚好看到他们说是北京的国上，就是创业，他们最后都选择在北京啊，是就每一个省份选10个人，每个然后我们省选10个是台台湾也算在台湾也他们里面有，台湾也有选10个人去，所以我当时也有一起到达北京去比，哦，是啊，所以就比较特别。它其实有点像你就是接班人的模式，把你丢到一个农村，然后就给你口罩，然后你就卖，卖完以后回到饭店那一个人开始算那个积分。所以你们就是卖口罩，对，然后一样是摄影机在你旁边，然后又来了，又是摄影机，又不让我睡，哦，而且因为不卖完不准人睡对人生地不熟，再加上当时手机又先没收，对，所以只有摄影机跟着你，然后手机还跟拍，没收，为什么？对，因为他就是不让你用手机啊，不要分心的意思，不能打给家人。对，不能作弊，那就所有手机都先收起来，这样，你就想想看，2014年被丢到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所以那个时候是带着题目去吗？还是？对，我们那时候题目都是以保鲜袋去做说明，但他的创业比赛其实大部分是7天6夜吧，我记得对蛮久的。所以说前几天还是会先让你有的一个体验。第一天，例如说我刚刚提到卖口罩，第二天可能是卖红枣相关的，然后后面等于是我会报我自己的项目，像我刚刚提到的这个保鲜袋、蔬果保鲜，跟我的淀粉袋，因为那个时候也是有得奖啊，是就是他们一般都叫得奖是在那边得，还是说北京在台湾我都在选过？台湾有先选过，所以台湾这边我们其实当时也都有入围前10名，应该只算前10个人，前10然后一起到过去北京这样子，然后一起去比这样子，就每一个省份选10个人，这样各个省加起来也很多哎，对，现场100多个，所以他们都号称108个人， 108，然后上一个山庄， 108好像。对，他们那时候是真的这样那在比。 108接下来怎么样了？其实会怎么样做？其实就像我刚刚讲的，就是一个人会配一个摄影师，然后就是会把你，例如说我刚刚提到第一天可能是卖口罩嘛，对，然后我们到饭店的时间，就我卖完到饭店的时间，然后再统计我比较早到或比较晚到，然后身上赚了多少钱，去算那个分数，都是收现金那时候。对那时候都收现金也还没有什么支付宝之类的。我觉得那时候是有，但因为我们觉得那时候就有微信支付整个口袋都是沉重。对，都是现金的，因为他本来就给我们一整袋的口罩嘛，或者是一整袋的红枣，是，然后去做销售这样子。了解。所以那几天其实也是教我们怎么陌生开发，在一个农村的概念，然后自己去卖，你是说在北京旁边？没有，郊外还是带你到一个郊区，然后你也不知道那是哪里。我到现在还是不知道那是哪里。对，因为根本没有手机。对，不是你也没办法导航，而且我那时候对大陆也不熟，他带你到哪你也不知道，然后他就走了。那时候你们去他吃住有补助吗？还是要自己再带钱？他吃住其实都有，没错，都有补助，没错。是，我们只要专心比赛就好。专心比赛。这个也是我觉得蛮特别的。7天之后呢？比完之后，其实比完它其实会有个成绩，我们那时候是上湖南卫视的节目，叫《你就是奇迹》，对，它是真的有这个节目，但现在已经找不到。他拍的第1季
跟第二季，我们算是第一季的那个选手。嗯，其实你们如果最近看他们有些节目，就是人家里，就是我住的地方也有拍嘛，类似那样子。但那个时间点其实就有创业的那种节目。哦，那这么早就有在拍相关的，然后我们就有上他们的电视这样子。哦，是啊，所以也是在北京有拍过。简称我不知道那叫连续剧还是叫电视、啊，是，因为蛮久，现在看不太到，因为真的很久了。那时候拍完，他会对你的题目有，其实还是会有评审，或者是会有人问要不要投资。是在那7天之后吗？其实那7天中间也有，中间穿插，后面也有啊。所以我那个时候是像中粮集团，就是鲜太谷农场，因为中粮也是国企嘛，他那时候就有跟我合作这个保鲜袋。就蔬果保鲜袋的一个部分。你说是在那之后合作的？对，那时候合作，因为我们等于是那个结束，很累嘛，要先回台湾，对，然后再过去嘛。是在那边对接的，在那个活动中活动对接到，是，然后也是先回来，然后后面再去洽谈合作这样子。这个也是我觉得比较特别。但因为我应该是在16年又回到北京参加那个金台创业大赛，拿到第2名。因为后面第1名就不见了，所以他们都说我应该还是第1名。但其实我都说我是第2名，因为已经没有第1名了。没有第1名，第1名去哪了？第1名重缺了。重缺对，有些比赛会这样。对，不是原本有那个人啊，但他后来项目没有做。因为我的项目到现在都还在。OK。哦，是啊，所以我那时候已经在讲我这个材料的应用了。就现在你看到桌上的这个。对，因为我那时候讲的其实有个材料的应用。对，当时是用那个做保鲜，对，保鲜膜，然后用淀粉去做，跟塑料袋，所以就是这一个材料是相关的，就是这个，是啊，就是这一个环保材料。这是用淀粉，玉米淀粉，对，玉米梗的，然后去做，然后加上稻壳相关的，就是粗糠了，然后混合而成的样子。所以当时的厂也在中国做嘛？北京，我们当时也都在北京，我大部分都是参加北京。制作都在台湾制作在台湾，然后其实都在大陆参加比赛比较多。因为那时候其实大家都知道要去就去中关村嘛，北京的中关村。是啊，所以那边的资源主要会是在那个阶段对你来说会算是资金面的还是通路面？我觉得是通路因为我那时候其实没想太多要投资，都是想着铺那个通路其实就可以了。所以那时候我在中关村、三里屯，就他们那边的百货。其实都有进驻他们的去做销售的一个部分，就是他们其实当时接受度都还蛮高的，所以那时候主要销售都在中国，对，都在北京，但台湾其实也有，像当时的特力屋，你看它提袋写说是环保，都是我当时做的，因为特力屋你们就知道全省还有特力和乐，所以你就会知道那个袋子其实大部分还蛮多都有跟我们合作的样子，你刚刚讲那个中关村。他是在吉林省吗？没有，他其实都在北京，也是在北京。对，那到吉林省那一段是到什么？我们没有到吉林省，我们都在北京。都在北京。对，我一直都在北京。因为我有看到你有说中国的那个时候的减塑的这个活动是从吉林省发起的。其实我是在北京发想，但他们其实是说大陆几个减塑，对，政策是从吉林省发起，没错。对，为什么会从那边？其实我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从吉林省先示范，然后北京是比较后面还跟进，所以北京后面也有发起。对，北京是因为我们后来在推介会的时候，我本来就在做这一个，所以当时他们的推介会就宣传会的时候，我就讲减塑的那一个厂商，在当时是这样的，就由我这边去带大家说要减塑的这个方向，因为他们那时候都没有回收，都没有回收，应该是疫情那时候吧，我在想。2019年还2020年，才有回收机制，所以在我16年去的时候都还没有回收机制，就是烧掉，就是没有回收，掩埋或烧掉。对，所以我那时候其实都在宣传怎么样可以变成回收，像台湾回收做得很好嘛，是，所以也是教他们怎么样去做回收。那从那个时候2015、2014的时候，台湾的减塑那时候有开始嘛？减塑政策。那时候其实就有，台湾其实那时候就有，但其实，在台湾来讲，就是我们都会知道，像有政策嘛，下有对策，你就会发现像水果行，
他们一样袋子会摆在旁边嘛，对，就是你自己拿，就是那个你拿几斤的那个袋子，对对对，都会挂在那边对。那个时候是音乐这样子，它还挂在那边，就是不用费用嘛，不然你说要1块钱也没有人理你，对，所以它就摆着。所以中国那时候策略是强硬的嘛，它就是对他那时候非常常的强烈，就是会罚钱的样子。所以大陆执行起来其实速度很快，是在那个时间点嘛。是，所以来说，我们那时候在大陆所做的，就是不管是提袋，速度会比台湾快很多。所以那时候等于公司也成立在那边，对，都是在北京，那时候都有成立。就两边其实都有成立公司啊，在台湾跟在北京，我们其实都有成立。现在也还在，也有那边。现在其实我也只限台湾，我北京现在就是先休息的概念，先休息，就是没有特别去做经营了，但一样就摆着的样子。哦，有摆着，还是对，还是有公司啊，对，但就摆着。在中国那边的资金是不是会比较难拿出来？其实我觉得是比较难拿回来这样子。例如说我的大陆手机号码，就是停掉以后，我户头前我必须要有一个手机号码去做认证，然后我人要回到当时开户的那个银行，因为我就直接被冻结了嘛。对，它是多久会把你冻结？没有什么条件就把你？半年吧，我自己觉得啊。但因为你的手机门号就是你要记得，就是因为他要确认你人有在那边啊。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样监测我人不在国，不在那边。他好像都有，可能看机票，看你出境就直接登记了，对，直接从那天起算出入境的记录，所以你还要抢回去，不然钱是领不回来。对。所以你现在还是一直有去中国？对，像我这礼拜6就是要去那个演讲嘛，就是我们福州的一个演讲，也是他们当地的邀约。所以我会去讲 ESG 啊，这礼拜6。然后我是上礼拜在北京他们演讲，就是我们叫电商升级力，所以等于是我还是会常去那边做演讲啊。以你的经验，你跟中国这样子做生意这么多年，你有觉得他们的从商环境有慢慢变友善吗？还是往哪个方向走？你说现在吗？就是这样子这么多年一直的演变，它是越来越对台湾友善，还是越来越难去做生意？这个不好讲的原因是跟政局是真的有影响。像现在我也觉得不是一个好做生意的地方。要等政局要朝向另外一个概念，才会比较好做生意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这个跟那个其实有关系。像我们说的，如果大陆可以来台湾，这个生意其实观光客就很好做。你仔细看，在2017、18年观光客有来台湾的时候，那个生意其实就是台湾经济是很好的。在那个状态下，是啊，所以一旦禁止，因为台湾本来就是观光客为主要的嘛，我觉得那个还蛮重要的。你在中国那一边的公司是，我有看到你是跟你一个禅修的大哥，我们当时是一起。这是怎样的契机啊？你是去哪里禅修，然后又跟他在那边一起做起来？我其实当时就是我有提到我有受伤过嘛，所以我当时受伤以后就是会想说去了解，就是为什么我还可以回来这一件事情。为什么可以回来？所以我就去禅修打坐的这种概念。所以等于是我禅修，如果换算到现在也做20几年，如果以禅修来讲，所以等于是在里面有一个人是很多也有在创业的啊，因为他们都知道我都有在演讲这一块，就不管是我洗脸盆爆炸，因为我还是会分享这一块，然后接着他们就会想说，蛮多只要是环保啊，或者是有做这一方面的，对，就是会找我聊一下，所以还找到也是想做环保的人士，然后一起，因为都是同修嘛，我们就一起往这个方向去做。当时是这个契机啊。是哪一方面的禅修？算是密宗的还是？它其实是灵气宗。灵气宗。对，灵气宗的，所以也是打坐的一个概念。灵气宗也算是跟西藏那边有关联吗？还是另外？其实跟释迦牟尼佛还有达摩祖师是同一脉的。灵气宗。对，了解。那个我也可以再打字给你，因为像当时的少林寺、西永信方丈也有来台湾，证明我们是那个俗家弟子就是少林寺那一派的。是，所以你那个时候是自己去找这个师傅，还是什么样的巧合去遇到他们的？也是在我那时候都在台北车上，然后刚好就有看到他们的 DM，
DM 然后就去禅修，因为就真的就叫禅修。哦，那就是免费去参加的一个活动。对，他就是免费参加的。是是啊，所以那时候还蛮特别。但因为我们当时也不知道他们是跟少林寺有连结的，少林寺就是那个松山少林寺，对少林寺，对对对对，哇所以他们其实是真的系统性方向有这个少林寺的方向有到台湾了，对，因为那个时候还是可以来。所以那个跟你一起合伙的大哥是原本就在中国，还是你是他原本在台湾就在大陆认识？他一直都在大陆，在大陆，那你们是大陆的什么台山，大陆的那他其实台山也是有回来，就是也有一起来禅修。哦，所以我们都会说，我们都是然后就遇到在松山少林寺的俗家弟子，哦因为在大陆就会这样讲啊。哦，可能是少林寺的师兄弟。师兄弟的概念，一起做。对，其实蛮多台湾人在那个时候都是有去过少林寺当俗家弟子，你可以仔细查，那个时间还蛮多的，我是都有那个证蛮多人去明啊。但我们想说不要，对，还是不要拿出来。要多久？去那边锻炼要多久？它其实是有一个时间点的，它也不算是一种锻炼，就是你至少去过，他就会发那个证给你。去过是什么意思？待在那边？待到松山少林寺应该也是，我忘记是5天还是4天。哦就是你去的时候，它短期的对对对，短期的。短期的然后其实就是你会对学那个功法的概念，然后我们回来禅修一样，就一起做这样子。 OK，哦，OK，它其实就是一样是，就像你学太这一极，些呼吸吐纳的一些方式对，吗。类似的样子，还有什么小周天啊，所以等于是像你学太极一样，你回家还是要自己练啊，对，所以还是要自己去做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还这样子比较熟，然后他开始往环保这个去是做，因为他那时候他大部分时间都在大陆啊，对所以我们会先从台湾开始。对，那时候我记得我们做的办公就在塑胶中心的附近，就我讲2016台中塑胶中心。对的旁边啊，嗯所以等于是后面我们其实还是会去大陆发展这个概念，也是因为这个关系。嗯，所以它主要就是在大陆那边资源。对，他也都在厦门嘛，几乎都待在那。厦门跟对北京。北京是我去而已。哦，北京是你去，对它主要在厦门。对，他主要都在厦门，就是工厂啊，怎么样去谈这些合作。那大陆销售的省份主要会。其实我们那时候，因为我是从北京开始嘛，对他从南方，就我们说的厦门、深圳开始销售。是但我记得我们好像是卖到，我忘记是15还16年，就突然大陆有一个政令，我忘记是什么政令了，就说台商啊这些就是要彻查，还变彻查成，但我忘记要彻查什么了。所以我们那时候还整个就直接停掉，原因也是这样，就是让工厂都不能动作，就说要查台湾，但我忘记是什么事情了，因为我记得所以台湾这边的工厂也就停掉了，因为主要是运那边的。对，因为我们要运就运不过去了，运就直对对接压在海关，哦，就你就不能过去了，是所以你的费用就直接违规嘛，就要赔款这样子。是。那时候还会是这样子直接收掉这样子，哇，哦，因为那时候我们台湾特例的袋子也都没办法再出，因为我刚才说我就是现金直接都被海关卡住了这样子。哇，因为那时候等于，例如说湾特例屋，他就觉得我们突然受到这个，就是大陆整个打压我们嘛。对因为那时候特例屋其实在大陆有一些企业，他就直接把我们也都说不要了嘛，就是订单也都不行这样子，就直接都终止了。就是那时候台商都被查，都先暂停蛮多都被查，但我忘记是什么原因了。因为总之真的蛮直接久了重伤就直接。对，就直接休息。所以我后来其实还会往这一个方向，去做种植啊。因为我后来就到台大，就是当了他们创新创业的业师啊。是，所以当时他们的园艺所跟农艺所就想说，把我这条种在植物上面。我们那时候就至少研究了1年，在台大农场那边。我看你那时候有去生技中心，啊，对，我们那时候就是他们有一个，说不定那时候就看过你，对，应该是因为我就是因为那个课而创业的。哦，对生技中心因为那个课我是时候有很多创业课业师，我对带的是农艺所跟园艺所的，是啊，因为那时候我也有去讲我几们那时候是去堂课啊，暑修，因为我忘记他那时候是第几届，因为我记得我2届我都有去讲，就小英那一届我也有讲，对，小英也认识，我们之后也可以邀请他上来。对，对，所以那时候我其实都有在那边讲课，是因为我本身做这个在大陆创业，所以当时他们还觉得，应该适合来讲这个创业的课程，是啊，所以讲一讲就是这个学生就做这一个嘛，然后哦，我们他也是还一起被你这个题目吸引了。对，当时就是你说的生技中心都会有20万嘛，还30万，有点忘了，对，有个奖金，对，对，有一个奖金一笔钱，对，然后他们就一样做，好像要前3名啊，但是要有前3。他有拿到钱，我知道，对对对，对啊，所以当时就是因这样子，还做出植物方块这个品牌，
当时也是在台大绿影市集开始，因为应该2017年那个时候，所以那时候就是课堂上的2个学生，对，就是他们其实是同一组的，同一组的，当然都是农艺跟园艺，然后其他我有点忘记，所以等于是这2个学生是比较主要，就跟我们一起做的样子。那因为我当时只有讲这个材料可以做农膜，因为当时我都说农业用膜或保鲜袋、淀粉袋都可以做，所以他们就想说把它送在植物上面看看，所以在台大农场试了1年，就是从把这个配方都确认下来之后，就开始在台大绿影市集开始销售。但当时的这个材料也是在工厂捏吗？还是？其实我们我当时还是一样在塑胶中心那边，然后直接去生产的一个概念，然后再运上来。是啊，就是找他们那边合作的厂商啊。因为原本我们都是有待过塑胶中心那边的合作。对。是啊，所以那时候也是因应这样子，他在台大农场那边开始开课。所以他们那时候台大校庆啊，跟绿影市集都有开这个课。是啊，我们那时候都有在做这件事情。那时候他们都还在学。对，他们都是硕士，我记得他们忘记硕1还硕2。对。是啊，所以至少维持了2到3年，因为他们很快一个就去日本发展，然后就结婚。其中一个去日本结婚了，就没回来了。对，就在那边，因为后面也发生疫情。另外一个我忘记去欧洲还哪里。就是也嫁掉，也嫁掉，对，所以等又回到我自己这样子。是哦，都很厉害。我有看您之前的那个报道，2个对，一个孩子的 所跟一个，所以他们都嫁到国外了。对，都比较少回来。了解。对，所以因为也都各自生小孩了这样。哇，这个也是我觉得很厉害。对，都去很远的地方，原本是去发展的嘛。没有把这个宣扬出去。一个跟日本人结婚，一个跟欧洲人。其实我也没注意，因为我没办法去参加，有点太远了，婚礼太远。对，而且那时候又说遇到疫情了嘛，所以他们就差不多。所以他们毕业即结婚的概念呢？差不多。毕业即结婚。是啊，就去发展嘛，发展就落地生根了这样子。也可能是刚好遇到疫情的，不然想说不然就结婚。是这样，好像也不错。没什么事做。是这样。这个也是另外一个问题，也离不开。哇，那这样他们2个同时都离开，当时你的想法是什么？其实我当时就在想说，因为也是同样也遇到疫情嘛，然后我们这个最主要都是透过手作活动，所以我当时也是想说往线上去做，所以我当时就有开一些线上的，像手作学英文啊，就是他这一个手作的时候就可以学习英文的这种概念，然后让大家来买。所以我们还是说都是往线上，因为那时候我也常上一些线上节目的访谈啊，然后会推这个商品变成 DIY 手作包。那个时候你有在马上找小帮手吗？因为这样感觉会忙不过来。会，那个时候当下真的很尬。对，没错。那时候还是会找一些合作，所以我那时候就开植物能量疗愈师的课程啊，就发这个证照去做师资培训。师资培训啊。因为那个时候也是蛮多人往疗愈的方向，应该疫情的时候就有感觉到。那个时候你说的师资算是身心灵师资，我们就叫植物能量疗愈师啊，是，就是身心灵相关的这个部分。谁是授课的老师？其实就是我是授课，因为我自己也有禅修嘛，也可以教静坐，怎么跟植物对话这一块，我们其实都有带入这个课程。那其实也有搭配精油疗愈啊。相关，因为以前叫园艺治疗嘛，那因为我这个本来就叫植物能量，然后怎么样去做疗愈？比如你把精油也点在这，就是我们一样会跟他们解释，对，精油是可以点在上面，对。然后因为我们其实还是会有脉轮嘛，以打坐来讲会有脉轮的这些问题，所以等于是可以透过这个去做教学。因为胶水也是直接浇透，对，就是它其实整个浇透，没错。所以像刚刚我们所讲，它这个其实浇透就是在一个上面，直接浇一圈，泡在水里。但泡水不太好的原因是，它是环保的嘛，它会水分解，你下去的时候上用力的时候，它就整个分解。OK。所以除非是下去就泡着，就拿起来摆着就好，就不要动它这样子。我很好奇，就是它这样多久会化掉？还是说如果不要太暴力就2年，就是不要太暴力都2年，因为主要是它的根。会整个围绕，然后再去换，然后再整个起来这样子。所以像我现在其实也都在桃园做发展嘛，像今天其实也是桃园市的青创家博览会，我们也是有跟市长还有青年局长合照做这个宣传，就是电视的宣传。
的一个概念，所以等于是我这个商品其实都是往园艺啊、手作这个方向去做带入啊，或者是我刚刚提到师资培训，然后去做。那因为我们最主要还是卖这个植物纤维的粉，做环境教育。但因为我当时在做环境教育，还是没有人在管嘛，所以现在还有 ESG 这一个概念嘛，是，对，因为 ESG 也是在疫情后才比较有人在关注嘛，对，是，不然我们以前都说摇篮到摇篮而已的这个模式啊，所以我们这个其实一直在做环境教育的这个说法，让小朋友啊或者是一般年轻人知道怎么样去做这些事情，就是它的用意啊，因为现在气候变迁其实也很严重嘛，应该都有感觉到，像现在我们今天的季节应该要比较冷才对，但现在还是还蛮温暖的，对，没有到很冷。那所以疫情那个时候，你把当时大家都出不了门，然后当时你的教学是线上的吗？对，都线上。我们当时人在科教馆都是线上教课，就带领小朋友怎么线上教课这样子。小朋友线上教课，但那个线上教是我在科教馆，他们都在家里，然后就这样手做。那是跟学校合作的嘛？那时候是跟科教馆，科教馆，他科教馆就是去找那些小朋友，对，国家的那个科教馆在士林那边。是，所以我们那时候还是有受邀这些远距教课的单位啊，懂。然后这样一起授课。因为这个其实也是我们认为可以把这个商品透过传递这些讯息，让小朋友了解到环保的重要性。因为毕竟要先从年轻一代嘛，不是说我们现在讲没有用，对，因为我们已经从小扎根，对，我们已经很习惯这个生活模式，太固定了。对，所以从小朋友开始带环境教育的这个模式啊，这个也是我们现在在走的这个方向。那当时这两个小伙伴，他们当时是那个奖金都拿进来，先成立这个公司嘛？对，我们当时就是一起在做这件事。他们离开之后怎么办？就是你离开之后就让他们把钱拿回去吗？还是？其实当时就我们都一样留在这边继续做而已啊。那当时的就没有特别去动作他们也没有拿走，就摆着，就摆着这样子。是啊。然后后来我有看到你参加一个内湖的。不是你在内湖的一个叫做创业发展协会看到一个贷款的消息，说可以300万无息吧？对，那个时候蛮久了。对，那个时候那笔钱是拿来挹注在这个上面吗？其实那个时候那一笔是用在我们所说的那个保鲜袋的工厂。那是更早之前。对，那是更早之前，就是还是中国那边还有在卖的时候。对，是。所以那时候其实台湾还蛮多无息贷款，是像当时的天使计划，我们也是拿到1000万台币，是在那个时间点，是补助还是说贷款？他补助，补助他不用还的，不用还的。但那个时候才有，现在没有这种东西。所以你有拿到，你那时候拿到？对，那时候我们有拿到啊，很赞。然后那个时候那个钱主要是做大陆、中国那边的生意，还是台湾？我们一样要在台中养这些人嘛，对，跟场地租金，然后去验证我们这个商品。是因为那时候我说我们都是做提袋，或者是保鲜袋的这个商品，然后都是花在这边，不管是研发或是通路的扩展。对。所以那个1000万其实也是1-2年就烧完。1-2年，那时候养了大概多少个员工？其实我那时候应该是7个还8个。哇，一下子也是扩蛮多人的，这个很。因为那时候其实有说这个1000万要做什么嘛？对啊，因为是政府规定的，对，政府规定的，它会有一个固定的 KPI。我大概2年要达到什么事情？而且2年内就要花完。对，就是你要花完1000万，对，你要花完，很硬的，对，非要花完也不容易啊。对，要有对，所以我们还找这些人，然后一起做这些事情，在当时啊，是，就是透过这个去做执行这样子。这个也是我们觉得，也是透过那一笔，我们把这个验证模式做出来这样子啊。对，中国那个时候被封住之后，那时候有去调查邻近其他国家的可能性吗？其实那时候还来不及处理，因为那时候太多那个厂商说我们违约嘛。所以我那时候东西整个都被卡住。说违约是中国那一边的厂商拿不到。对，大陆的，对，因为等于我们都要一起处理嘛。对。所以那时候都需要飞大陆去解释这一个事情。但因为他是真的不会帮你运到大陆。是。那时候会延期。会赔偿他们吗？会，那时候其实都就直接赔这样。因为就直接，因为我们在签合约都会有那个
就是你如果没给货，你要赔多少之类的。对，很严谨的合约。然后还要让他们赶快去找其他的厂商，因为我们真的是没办法交货。对，所以你这样处理的时候，你在台湾也会同步遇到这件事情。因为我那时候也来不及这样子，对，两边反应这样子。因为那时候审讯你会知道都在那个处理这些事情。是，那时候你厦门的那个师兄，他也一起对在厦门他也是有在厦门那边处理这样子。是啊，所以这个也是比较特别的。那后来他有回来工研院跟你这边继续吗？还是他自己有做？后来我们就分道扬镳，就因为这样子就直接分道扬镳。因为那个重大事件，对，那个真的是直接就休息了这样。所以我还说我那时候就回到台大去演讲这个部分。是。不过我后来也有到工研院去演讲，工研院我们也有讲过这一个，我应该讲你都是怎2-3年。怎么被邀请？他们会直接寄？对，他们会问我，因为他们觉得我在北京好像很厉害。对，因为我在北京大学汇丰商学院也演讲过。是。然后他们一直以为我是北京人。我是在台湾的北京人吗？可以，反正有钱付就好了。然后我就去演讲，他们都会说我是在北京的那个。他们可能那时候 Google 一下就查到，就那他们都用百度一看就会看到我。用百度，对。而且我那时候因为新闻在大陆都蛮有名，例如说我当时的这个直播都是1亿人在腾讯直播，还是1亿多人观看的。所以他们就会觉得，这个在那边有得奖，然后又回来台湾。所以那时候有放在那个叫他们腾讯的平台直播，没有，他们腾讯真的是首页，我们的比赛当时在腾讯的首页就是一个直播。但那个时候没有截图功能那种东西啊，所以都是人家跟我讲，怎么没办法截给我？对，所以很可惜。所以那时候我们回来台湾，就是他们至少知道我们在大陆是算知名的，是啊，所以都会邀请我们去讲。像我在农改所新屋的那个，我都有去讲过，是，就是农业部啊，因为我们是北京农科院邀请去演讲的。我在今年也有在北京农科院7月的时候也有在讲一个专题，就是台湾跟大陆的两边的差异啊，就农业的差异，农业的差异，所以他们都会以为我是北京农科院的那个厂商这样子。那如果简单讲这个差异的话呢？如果简单讲这个差异，我觉得台湾的文化文创力其实还是比较厉害。大陆的不能说它简单粗暴，是因为他们都会直接先执行，马上修正。那台湾的一定都会先思考一下，怎么样先优化，然后再做执行。这是我觉得两边的差异啊，没有谁对谁错的问题，是因为这个地方的做法会不一样。因为你在大陆那竞争太快了，你今天想了，明天可能就有人做，所以你一定要先执行，再加上他们的受众够多。他如果在一个小区发展起来，其实就差不多，因为他一个小区可能就等同于台北市的那个人口嘛，人口就非常多，对，就很大了这样子，消费又不一样，那个就差很多。那在台湾，不是说我们一定要先优化再执行，是因为你如果先执行的话，还是有可能遇到的那个修正要很多嘛。所以我觉得这个不一样，是啊，就执行的对市场的大小差很多，步调也不一样。对。他们那边速度是真的很快，我指的是北京。北京的速度是啊，因为厦门的速度其实也是步调会比较慢。是哦，厦门慢一点。对，因为北京那个速度步调很快的。比台北还。你那个时候出货是主要是从那个厦门嘛？对，我们其实仓库在厦门没错。因为那时候我们都会说小三通，就是你至少都那个货运是免税的概念，比较好进去。OK。但后来你被卡在那边的时候就没有小三通这个问题，也没有别的地方可以进了，不是他就已经把你卡在那，但因为你来不及付下一笔，因为客户没办法给你货款了，你又不可能跟他说你先给货款，我直接再做一批，就来不及了。那时候你是怎么撑过这个金钱的关卡？因为那个时候应该是卡很大。对，那时候其实卡蛮大的这样子，尤其是两边，因为我刚刚提到在北京就大陆那边啊，跟台湾这一边。其实都是不同的汇率嘛，就那个费用其实是不一样的。所以那时候我们也是想说，就至少把它赔到公司收掉这样子。所以那时候其实还是很负责的，把它至少都用了。在台湾这边，我们是马上发信说发生这种状况这样子，然后也是跟他们讲说可以让他们马上找其他供应商，就直接毁约的概念。但他们其实台湾的都算比较好处理的这样子。这个也是我觉得
你遇到这种状况还是要赶快就是还是要诚实勇于面对的，面对，从此面对。所以他会直接让他直接就休息了。那个发生是啊这件事之后，你当下有想过就干脆不做，像你师兄一样？有啊，其实我原本想过就休息，因为他在教课嘛，就教课。那时候没有想过跑，我们就直接教课，就还会带一些创新创业的课啊。哦是，OK，，对，是啊，所以那时候也带很多团队，就是他们怎么样去做创业，所以还回到台大去，刚好对，差不多就是我被启蒙的时候，因为小英就跟我同届啊，哦，了解，小英就跟我原来同届，如此，对，我们就楼上楼下，对，哇，超有缘。因为那时候嘉豪也都从美国回来，哦，对，还有嘉豪，对，因为他是回来先问我，我忘记谁介绍他，就是跟我聊他要创业要干嘛这样子，我因小英就为那时候我已经在跟嘉豪做创业导师这样，哦，那时候本来想就好好做教创业的这样就好，其实没想到很快在台大那个学生想要做这个项目，哦，马上又我们又继续做你就转移注意力，马上过来了。对，就马上就有。对，当然，其实我到现在还是有在教创新创业，就是课堂上的一些，去当评审啊这一些去审查。所以创业大赛基本上我们还是会当评审这样。所以算是很多年的深耕，对就是你一直有在教育这一块，对，就是想说就往教育的这个方向。但因为你讲的理论这个，你还是要实践嘛，所以像我这个其实基本上还是有在做验证的这种方式，对，让他们知道可以怎么样做这样。有在找资金进来吗？其实没有我后来就没有想说要再找资金进来的概念。是因为后来演讲或者是其他自有资金够吗？还是因为？其实后来是想说，就不用把它做到那么大，因为举例，我现在有投资要进来，它其实会有条件嘛。对。那这个条件就是我要怎么做？是。像我们当时的吉恩良心，就是植物奶这间公司，我们就有拿到国发基金嘛。对。那你拿到国发基金，它一样会有一些要求嘛，比如说你5年内要赎回之类的。是。所以等于是你拿人家的钱，就是还是要有那个目标嘛，就是要怎么样去做。所以我还是想说，就短期间还没有想说要走投资的这个方向，因为植物奶我们那时候是找早安健康，就是红海的那个公司去投嘛。哦，那个叫做月林还是什么永林？对，永林基金会就是早安健康的这个概念。你说那个有去投那间植物奶，他有投资，是啊，他有投我们。因为那时候我都有实际参与，就是讲这个怎么样去做布局啊，怎么样去做销售的这个方向，所以因为投资当时也是我协助，也有一起去找的样子。你是怎么参与到这个植物奶这一段？其实当时那3个都是我的，算辅导厂商吧，就这样解释。他们原本都各不认识。对，因为主要是我大部分都会跟他们说，我们想要是他们3个都想往植物奶这个方向去做。对。所以才会让他们直接认识，原三结义。对，所以他们认识的时候，我刚好就去大陆演讲，回来的时候他们就成立好公司，就成立好，然后就把我列为监察人了。对，我就看到你变成那个公关长。对，所以我就协助他们当收。对，我想后我去大陆讲完回来，我就变监察人了。马上公司就成立起来，所以那时候其实时间很快。对，很快。但因为我们也很快就遇到疫情了，也是遇到疫情，我们就全部都铺通路嘛。就是你看到，不管是家乐福、全联、爱买，我们就慢慢一步一步往通路去走。是。那他们走接下来这样子，你从盘协助的部分是什么？到目前其实我当时协助的都是有像你提到的公关宣传，那到现在其实就通路怎么样去往更深的，然后去打入这样子。是啊，就一样会就这种布局而已啊，就大方向的布局。品牌的定调这方面，对，就是怎么样往下一个通路去走，然后接下来怎么往国际市场去做发展。因为我应该是在下礼拜12月14号，我有办怎么样去美国市场去做布局的这件事情。是要布局到美国市场？对，就是我有做这个演讲。因为蛮多还是会问国外市场应该怎么样去做。对。那我们其实都还是有在做这方面演讲或补助。都有往这方面的。了解。然后刚好12月中是讲去怎么样去美国，就是川普2.0，以后应该怎么样执行这样子。哇，我这个对这个很多干货听起来。对，因为大家会很喜欢听这一种。大家要去听。怎么样？听得到吗？听不到。对，听得到。那个也有线上的。线上的分享，到时候再分享在底下。没错。
是啊，你所以这算是你第一个作为企业顾问的缘起吗？刚刚那个植物奶的公司，其实不是呢。我刚刚提到，我应该是在台大的时候，就在带这些学生团队，是那个时候从那边开始。对，是从然后那边开始个时候有植物方块，对，那个时候还没有厨房，是有台大先进中心应该是1学期，他们期末审查的时候，对才有植物方块，对，因为他们就刚好拿到钱嘛，是我只能这么说，是然后接着就一起拿到钱，是，因为那个时候其实也是我有去演讲，然后也会有人投资这一个植物方块，是啊，所以基本上也是有人投的样子，在当时啊。那这个植物奶你算是有入股吗？还是说？其实植物奶我只有担任他们的监察人，就独立董事的概念，独立董事，然后就协助他们，就是我们刚刚提到新闻媒体或者是通路，然后怎么样执行是这一个方向。是，所以它其实主要的核心，我们都会觉得，就是它至少可以这样子慢慢的永续经营的一个面向，我们是想要往这个方向去做。是啊。那因为我辅导，像我现在也是新创圆梦网的顾问，就是你现在在台北市打1999创业咨询，一样里面也有我的名字的样子，对，免费的咨询，对，那个就是政府也有一些指派的这样子，对，所以我现在大部分都是当各地的那个评审委员，或者是我们讲创业辅导的这个方向去带入，所以我其实也是有在疫情那一年还是第2年，就是有成立一个顾问公司啊，所以也叫核心的一个顾问公司，就是专门做通过申请补助案。因为当时我担任创业顾问的时候，就已经很多人在问了，所以还想说，那还是直接开一家这个公司，然后去做解释。我有看到一个数字，就是说你这间公司成功帮忙公司们申请超过6000万的金额，这样子是大概年底结算，去年年底是怎么算的？其实那个多少期间，大概多少间公司？其实那个时候我们也是从我申请，就是他们找我申请，因为一个案子大概是600万到700万不等。OK， 然后我们会这样子这么大的这个都是国发基金的吗？不一定，国发的也有，因为国内这么大笔好像不多。就是劳动部的也有相关的这种案子。是啊，就多元就业啊。多元就业。的这个方案，那其实蛮多，例如说 SBIR， 我们有协助他们去做成立，然后拿到这些补助，然后我们才会算说，刚好新闻在问我的时候，我们结算完发现，将近6000万多的样子。这样应该是有几笔蛮大的，因为 SBIR 一个案子大概60到100多。对，差不多。要弄这么多。也有将近400万的，也有过的这样子。那我们其实蛮多，像国发，他们就会找我们去做执行。你们比较辅导的比较大的，像我讲植物奶那个国发，其实金额就蛮大。它是多少？其实因为还有加那个早安健康，所以它加起来补助就是投进来金额就将近900万。900万。全部加起来，加上那个红海的，对，红海的也加进来。是。所以那时候其实金额都将近1000万，但你说到现在一定已经超过1000万。如果以植物奶的这间公司来看，是。所以我还说那个其实也是他一个案子会接的另外一个案子一起去投的这种概念。所以我还说一家大概都是200到300万平均值啊。那他们就是被你辅导成功，他自己在介绍客户给你，还是你有去投广告干嘛的？其实都是他们介绍比较多，因为其实蛮多都是政府介绍给我。因为你打1999创业咨询，我就需要跟他聊嘛。聊以后我就跟他讲应该怎么样做，然后付那个顾问费用，然后再帮他申请相关的补助。是。那个时候你帮他申请有包含帮他写吗？其实我们那时候就是因为疫情的时候，真的政府还蛮多会有这相关的补助面向，是。所以当时在疫情的时候还蛮多，不能说比较好申请，就是我觉得是比较有机会，对，这样子去申请到。你是给他们一个方向，他们自己写。我其实也有协助写的，那也有他们自己写的，都有。对，因为要看公司的大小，OK， 还有它的阶段性，所以就会依据它的状况去做提升了。因为每一家公司的状况真的不一样，就有大有小这种概念。因为也有一些我会直接建议他们直接去做加盟，的这种概念。
然后去做执行。顾问费是算小时，像律师那样，还是说像案子的？其实如果是补助案，就是案子的那种概念。那如果是咨询，就是算小时啊，就跟律师一样，算分钟的。又是案，对，那个补助你是抽一个趴，但我还没像你这样也可以按计时，你那个比较厉害，我没想过可以计时，直接到50分钟。对，50分钟可以休息，其他要加收1节的费用，再加收1节的费用，对，要先收再讲。我很好奇那个补助你是跟他讲一个趴数吗？还是你是固定金额？但那个其实真的要看他们的公司大小，他会知道他可以申请什么案子。举例5人以下跟5年的公司，他所要申请是不一样，因为5年以后很多案子就不能申请。对，是啊，所以来说人数跟年份是有影响的。哦，我的意思是说，你帮他申请一个案子，然后他可能100万好了。对，你会跟他是拿100万的几趴，还是你跟他收一个固定的？我都会收一个固定费用，但我会看公司的大小在收费。哦，是，就是没有在收那个因为我们要做他的后面的管的那一个。哦，因为一般都会说后面他们补助的期中期末都会一起协助嘛。懂。但因为我们要协助他们做那一块。了解。在这辅导这么多企业的过程中，你会挑几间去入股吗？还是说你是不会？我有辅导的，我比较不会去做入股这个动作。为什么？因为其实基本上你就会觉得，他本来就我在辅导的这样子。OK。那植物奶其实当时他们觉得就推我当监察人的那种概念，就是干股进去的概念。对。不然一般我们都会觉得就辅导这样子就好。哦 ，OK。就不会想太多。他一定要进去这样子，因为那个真的会不一样。辅导的那个角度啊。哦，对。会差很多。我想分享我那个时候的拿补助的一个经历啊，因为当时我们那个阶段有蛮多人是请写手的，然后其实我到现在还是搞不懂请写手到底是不是合法的一件事情。然后我那时候 U-Star， 不是 U-Star， 那个时候是台北市创业补助另外一个，对，厂发局，他可能为了要测试我们负责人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在干嘛，所以我们的简报过去之后，到现场他竟然是全部打乱，全部打乱，可能有人动过，然后他要看你能不能报，我看了一下，发现全部乱，我干脆不用简报这样讲，直接讲比较快。然后后来才知道，就是有很多人就是连那个 PowerPoint 都有写手帮忙处理好了，然后老板上去就照着念用，照着讲这样。对，那个时候在这方面的拿捏，你是用什么样的准则去做？其实最主要简报一定还是要负责，就是要去报告的人去做会比较好。这个也是我们蛮推荐。但因为你那个格式如果是写手写的，因为我们也是评审，一看就会知道这样子。这个有利益回避的问题吗？因为你在里面也有一些评审的角色，但因为我们选的角度是不一样的，但其实我们都会觉得，你一看就知道这个一定是有会写的人写的嘛。因为那个戏真的差很多。会写的差很多。专业的那个写手，你拿100份来看，这应该都是同一家在写的吧？你懂那逻辑？它的一个风格，对，风格都一样。这边一看都没搞人写，那个格式就是不好看的样子。但当时你在评审，你看到那个，你就会把它踢掉，还是怎样？其实不会的，我们还是会看负责人就报告的状况，是不是全部都由别人代用的这样子。因为如果全部都别人代用，就他过案率会很低啊。因为他根本搞不清楚他的那个东西，他只是迎合评审的喜好，然后去写这样子。那我们还是会看负责人，就是他讲，因为时间很短嘛，通常都是有15分钟内，你就要马上决定。相当短。是啊，主要在问问题，我记得是。对，然后我们选的从早上8点选到下午5点，就觉得很累，就是你要赶快决定的样子。以你的经验。那个时间真的有差吗？就是早上先报了，跟后面的你的记忆力会不会对他印象比较大？但我们因为还是会有那个分数啊，然后会举例3个评审会一起看。举例我们今天如果有20组，要挑选3组，那其实那个分数会排出来，所以你第一个报跟第二个报其实影响不大。是啊，他还是会看的一个基本分数。对，因为那个可能你在快斗哭的时候
对，就会觉得他比较差。但是小八局还是会提醒啊，就是他们都先初审一波，因为我们初审评审跟现场的那个评委又不一样，会看他的分数这样。OK，因为初审前你还是会先看一遍嘛，你们的所有资料，是，因为那资料量其实还蛮大的这样子。对，蛮多资料的。是啊了解，这个也是我们觉得蛮特别。所以你成立了这个核心顾问公司嘛？对没错当时你的第二个客户是介绍来的，还是你怎么来的？刚开始你是先辅导豆，其实我们当豆浆时没有特别想说要成立公司，因为我们当时只是想说，有案子，因为我当时本来就是我刚刚提到新创圆梦网，或是劳动部的委员相关，所以本来就有很多人在问，所以我那时候不管是前几个案子，应该前5到6个案子，都是原本他们就想做这件事情咨询我，然后看到我又开公司了，所以就想要把案子都交给我去做。所以我其实前面应该只有到第7还第8个，是透过因为本来一直觉得有创业咨询就会问到我嘛，然后他们又是直接。但创业咨询政府的不是免费的吗？就是后面再联系再去收这样子。但我们本来就都有费用了，因为本来政府请我们去本来就有费用。政府给你只钱。是我后面跟他咨询的时候，就是我会有他的联络方式，就我们会私底下再问他需不需要我们的服务，因为他就知道我们本来就在做这件事情。那时候都还没成立这个公司。对，就是因为有2、3个人跟我做这个案子了以后，需要我开发票，所以我们还在成立这间公司。对，合理。OK，是啊，但那个时间点是这样。就还马上就直接找一个，我们觉得这边算是很方便的，就直接在这边就成立了。那你有找写手吗？其实我们那时候还没有找写手，是因为我们自己写就足够。所以到了现在这个时间点，就是有其他的顾问公司也是跟我们很好，所以我们就3间合并，在12月中就会开这个开幕茶会。3间合并吗？对，最近的。你是说最近要合并？所以原本核心会去入股到另外一个公司，我们就等于3间顾问公司合在一起，入股到一间新公司，就是入股到核心了。入股到核心，对，了解。加我们另外2间合进去的，就合这样。因为就像你讲，我们没有要找写手嘛，但因为他都是原本就跟我们配合合作的，对。然后我们讨论觉得，那我们就不如合并在一起。合并的原因有什么考量？其实合并放在同一间公司。我举例说，我现在做的这个补助案，我要做广告，我给你去做，但因为你又开不同的发票嘛，对，等于我们俩要对开，然后我再开给我的客户，对，然后我原本跟另外一个厂商也有合作 ESG， 你们本来就在合作，对，然后对开，然后再开给客户，然后我们后来想说，我们干脆就3间合在一起，这样所有成本就下降。光办公室，我们现在就决定还是用我这一间，而且本来做的业务也没有太重叠，等于是各自是对，都上下有主要的，所以我们还想说，大家合并之后，所有成本都下降。那确实，不管是我们说的会计费用，或者是固定成本，它其实全部都下降。然后我们的业务全部都乘以3倍的概念。对，因为我们本来各系都要互开发票，你这互开发票点又怪怪的，不开又不行。然后想，因为顾问公司其实你说不开发票也可以，但客户一定都要开嘛，然后又无法节税。谁去谈这个合并？我说谁发起说要合并的？其实我们当时3个都觉得应该可以讨论一下。对，所以我们后来就在今年的时候就想说，那我们应该往合并的这个方向，就并成一家公司啊。这样来讲，税其实是最节省的这个部分。然后利益最大化，就是我们说异业合作。所以就像你刚刚提到，你找写手，然后又要再签那个保密协议，然后又怕他那个是，所以我们还在想说，那就公司合并，就变成我们都是利益绑在一起。就没有突然不见了这个概念。但这个就是合伙的这个关系。我有看你这间公司好像后来有改名，是为什么？我们现在改叫新判，就是因为蛮多，就是我们几个人在讨论说要用几个人的那个名字，因为我们想要因为这样重新合并，所以你要把原本那3间的名字塞进去的意思吗？原本是，但后来发现我们去预查说不行，所以我们后来就找到这个名字是OK 的。我是说预查有通过，所以我们还叫这个新判科技，这间公司。那后来那个股东成分你怎么调整？对，因为原本好像看你是挂负责人，后来又换。我们现在就等于是说，因为我的身份毕竟主要是在政府部门相关的嘛，对，是，所以我如果是政府部门相关的委员，我就比较没办法
引荐到我自己的公司，对，这个就像你刚刚提到，但是我们利益回避现在这样讲出来是 OK 的吗？这样就是没有。还是强调，这才会把你剪掉。要害我就趁现在。好了，反正就回避。现在要看那个公司也没有你。对，没错，对其实看不到我，但我其实在里面，哦，你懂那个逻辑？是。我们就是把我隐藏掉，这样会比较好做事。了解。因为其实我很多都是因为我台面上就是核心，所以很多的案子我是不能去碰的，因为他们原本就有辅导厂商，对，就是我们会直接不能那么明显的样子。哦，所以现在就是我们的做法是把其他人变成是台面上的这种合作方式，然后去做经营啊。了解。那因为我们本来就有各自的通路的做法，你说原本另外2间也都是顾问公司，对，但是它都是做不一样的。一间是专门做市场调查的，是市场调查。是啊，或者是广告行销。哦，所以我本来就跟他有在配合，就是我的举例，我现在这个补助案本来就要做一些市调，或者是募资就要前面做市调嘛。对，那这些专门做市场行销的，他就可以直接接下来嘛。所以我还说我们都会互开发票，也是这个原因，因为客户只对我嘛，但他的客户也可以举例有我的补助案的这些，或者是行销相关的，但我们2个又要对开发票。然后我自己也在做 ESG 其实另外一家公司啊，是，他就是有在做这些认证，对 ESG 认证的公司，对，但他其实没有在做补助案相关，就是我们其实就双边这样，所以就不用合过来了。就等于我们这3间是这样合并的概念，就等于业务是直接扩大。但 ESG 还是分开的。对，但那个 ESG 现在等于也是并在我们这个里面，就等于业务是合在一起。哦，了解。是啊，所以我还说等于是3间公司并在一起。它的成本就是最小化，然后它的利益还会比较大嘛，因为他们等于另外2间的公司的我写的固定成本就直接减少嘛，对，是，因为等于办公室都还是用我们这里这一个概念，是，然后去做精简，对，就完全精简的样子，因为我这边还是算是比较方便，所以都是以核心为主体去做合并，就他们2个入股进来，是啊。这个就是一个那他们原本的那个公司就 close 掉，用自然人的进来，自然人的身份，用个人的身份进来，是啊。那我有看到你有在华阳创投，我们也是当天使投资人这样。那个时候，你的意思是说，你以自然人的身份在里面当天使投资人吗？对，因为他其实当时华阳创投找我们的时候，是因为他成立这个叫什么101天使投资人。然后第一期他想找就是我们这种有实战经验或者是有投资过的的这种概念呢，然后去，因为我们本来就他有要审查你的那个资产之类的吗？有，他其实看你的财力审查。哇，因为我看华阳创投是蛮大间的创投，对，他有审查是真的。他有低标吗？他的他的低标其实他们自己有讲，但我还是不知道他们的低标到底是怎么看的。你也不知道。对，因为我只知道看你银行户头这。也没那么夸张，但会先看我们投资的，例如说像植物奶，因为他也查到嘛，我至少协助他拿到多少钱。你举例，我已经协助超过1000万以上，或者是我当时写我补助案也超过6000万，他们也都有看到，他们就觉得这个就适合当来审查的委员之一。不是去看你实际上身上有多少钱，不是这个看太细了，看太细了吧？是怎样？所以如果你到时候在那边当评审的概念嘛，现在还是有，我到现在还是有去审，他们在审的案子，就去当他们的评审的样子，然后就用他创投的钱去投资。对，就是我们会投票嘛，对，然后他们就会说，我们就举例，应该都是5到6个天使投资人，然后再看这个案子有没有通过的样子。那我好奇，他也会有利益回避的问题嘛？就是如果你同时是那边的评审，那你可以引进华阳创投的钱到你这几间公司来嘛？当然引进来就是我不能当评审了。哦，你那时候要离开的。对，我就要离开，我就变成去台下演讲，我变成来讲这个。然后问起来，你敢不投啊？不行，我下期就不帮你了。那这个就另外一个问题了。跟这个华阳创投的合作，对你这个顾问公司其实有帮助，是因为其实基本上我们会知道这些想要投资的，他还缺哪些面向。例如说，他想要国发基金，那我其实就可以直接帮他操作，因为我本来就有做过国发基金了。或者是这些团队想要做一些行销的，我们就可以直接搭配合作。
所以我觉得是相辅相成，都有帮助到。因为你想想看，这些团队来，然后发现我们是华阳的，就是评审之一，然后至少信任度是有的，是啊，对，所以也是直接，不是说不用默开，就是相对来讲还会比较信任。刚开始见面第一次就有信任感，没错，就是那个关系。是，那可以分享你现在所了解的台湾创投圈吗？就是目前是主要怎样的生态？有哪几个比较大间的领头的创投？你说主要的吗？对对对。但我其实觉得比较主要的，像我们刚刚提到华阳，或者是影响力投资、活水创投的一些，那因为大雅投资的其实还是很多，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些比较主要的，那他们其实最近还是有办这个投资的那种年会嘛，那其实像我记得是，就是研究什么发展院什么6院，他们其实都有在办这个投资的，就创业投资工会啊，因为那个我们有时候也是会去参加，那个我就会发现真的是台湾目前少数我觉得比较大还在办这些投资审查会的，创投工会是啊，对，天使创投工会。现在其实基本上，我觉得在台湾投资的氛围其实已经没有以前疫情之前那么强烈啊。就是要投的话 ，OK， 因为现在要投的人都是大企业吗？还是哪里来的？对，大部分都大企业比较多，但大企业的钱更多了。其实对，就是大的很大，小的就没有那么多。因为以前我看是真的蛮多小型的创投，对，就是一般可以直接投的。现在蛮多都是以集团现在投的比较多。像大连大的一个就是蛮常在并购这样子。大连大因为我们也是会常看到这样子，通常都是已经到上市柜的这一些，才会比较多去做投资的，你是怎么快速的去累积你跟政府的这些深度的关系？还有银行间？我原本是因为我刚刚提到我在大陆那几年刚好有发迹起来，然后回来台湾的时候还是会有人找我去演讲，所以政府部门也是那个时候都会找我去做一些辅导案，因为这个真的那个时候很少人在做，对，所以我要辅导怎么样做环保材料的厂商，就是你会觉得他们找不到先例在做的人，所以那时候就是我比较常去做这些辅导，那我现在以职务方法来讲，就是以文化局就会比较常叫我去当评审，或者是辅导怎么样做成文创，变成职人精神的这种概念，然后去做，所以因为政府其实也是看到我们以前做的事情。就是你以前累积的 credit， 我以前在大陆做的这个，像飞轮一样越滚越大，有意义的，越来越那个，没错，息息相关的。对，那像比较特别。之前上一个来宾 Toby 他有提到这个 SLP 这个机构，对他说他觉得蛮有帮助，然后我刚好又看到你是里面的讲师，对，没错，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在里面。我觉得 SLP 其实也是一个很好的组织，因为我参加的应该是第6届。但因为我要讲的是，因为以 SLP 来讲，它其实每一届，因为我原本都是后面都担任他们的面试委员比较多面试委员其实就是你要选出那30个人嘛。对，是啊。你原本是参与者的学员，然后很快就成为了评审的角色。对，其实蛮多都是参与后就会变成是评审，就是用学长去评下了解。对，但其实我刚刚提到2014年我在北京比赛的时候，当时台湾就有那个应该是第1届 SLP 在甄选，虽然那时候其实就有问我们要不要参加。这么早。所以在北京的时候，我们本来就有一个同行的，他在报的时候就有跟我们讲，因为他就是 SLP 第1届的那个入选的那个人，所以那个时候其实我们就有关注到这件事了。但我因为那个时候大部分都在大陆，所以也是回来以后才又在参加这样子，就是那个时间点的这个概念。这个其实我觉得 SLP 是蛮推荐可以去参加的，但它都是每年的7月，就是面试，然后差不多是1月结束，就9月到1月的时间。那它主要带给你的帮助，你觉得简单来说会？我觉得其实有点像 EMBA 的概念，但它就浓缩1年。然后因为你的所有的同学本来就都在创业的，主要是你的这群同学会比较，你觉得那个关系会更紧密吗？对，更强烈的一个部分。但就是那1年嘛，
但现在已经过很多年了。哦，但是你会一直回去。对，就是他们有课或者是有一些活动年度的，我们还是会回去，或者是需要我们协助，我们还是会协助这样子。就像你从学校毕业，有的时候就会学，就是等校友会的那种感觉。哦，那你会去参加 BNI 吗？BNI 我原本也有参加，是啊，所以我会觉得那个也是蛮推荐，如果要做商务，可以先去参加一下。然后我想跳到前面的有一个话题，就是我看到你是一个那个演讲超能协会的会长。对，那时候我们有成立 Meta， 他是用英文演讲，那个是怎样的一个契机？因为你其实后来早期喉咙受伤，所以讲话会比较就是要训练啊，要练习。那后来是怎样的契机去成立这个？其实这个演讲会，其实当时也是他们来找我说想成立这个分会，我们当时叫 Meta 分会嘛，是，所以当时也是想说，反正是要练那个演讲相关的，然后我们就一起成立这样子，也是在台北的时候成立的，所以他们也是当时总会的人来找我，然后说想成立这个分会啊，所以我们才会一起成立这一个。因为当时想说，刚好我念博士班嘛，中原博班，就想说，刚好来练习一下。哦，所以你就是因为我哥之前有去参加过，他的同学也是在那边。对啊，因为他很多的分会这样子。没错。所以你也是去练英文，就是他就六因为那是我自己成立一个会嘛。是。我是礼拜五的晚上。礼拜五的晚上。对，就是7点到9点，我自己成立的那个分会是这样，到现在还是有啊。就是双收的那个礼拜五，哇！所以你现在一直持续到现在？没有，我就是我那一年我是社长嘛，因为我是创会社长。但后面交接以后，我就比较没有过去，因为都在忙着写博士论文，是到现在还在写博论这样。是啊。哦，所以他也是有交接给下一个社长，对，就是每一年，对，就是像社长，他每年会换社长。是啊，所以我们就会交接这样子。那个英文对你来说，现在你觉得有帮助到哪一些方面？其实我觉得是你要马上去回答的这个状况，至少是有练习到，就是它有一些技巧。是，但我只能说那个都是潜移默化，因为你不可能参加1个月就有那个效果。所以来说，它需要有一个时间一起练那个技术，因为他会说我的最词是什么，然后会打分数嘛。或者是你有哪些需要修正的。是，但那个的确要一起练。就是你要变成是一个习惯了。那时候你为什么会想要是用英文锻炼？就是因为那时候刚好读博士班。博士班你用英文论文，要用英文论文。对，就是我那时候在写英文的时候，所以我那一年其实，在博士班上课的时候就一样成立的一个英文演讲会。哇，当然就是那一年这样。高效率，真的，就是都挤在一起这样子。一个很特别。我们前面都在讲你的主要几个事业，那现在我们要来做个前面事业的部分的小结。如果以2到3个字来形容你这10几年来所做的事业，你会来表达这个事业核心，你会怎么说？你说我这10几年的对这个浓缩的一个名词，对一个几个 word， 对创新什么之类的。我觉得就是莫忘初衷的这种概念。对，莫忘初衷。那如果是你的这个事业体本身呢，你会怎么形容它？你觉得你的最核心的东西？但我觉得我最核心的部分，其实还是在于它这个商模是怎么样永续经营呢？永续，因为你要跟得上时代的这个脚步啊。像疫情的时候，就是你一定要一起修正，就像火箭发射，90%都在一起修正的这个概念。对，所以说环境其实很重要，大环境。你的几个事业的确好像都紧扣着永续这个概念。对，都是以永续辅导新的人，让他可以一直传下去。没错，就是然后你做永续的材料。是永续。所以还是环绕在这个。环绕在永续。我们上一个来宾也算是在做永续，他的那个做永续的虫子。哇，黑水虻，对，所以哇。这个也是一个好，那我们要进入下一个部分，就是比较偏心灵层面的，就是对创业及这个人生的反思的部分。
我们首先要问你的是，你如何看待接下来在这个台湾创业的未来？想要对我们台湾年轻新进的创业者，但我觉得现在都是提到 AI 啊，或者是环保 ESG 这个面向，我觉得现在新时代的，因为我没有特别提直播，是因为很多都会说直播现在已经开始泡沫化。但我想讲的是 AI 这个工具，其实是现在新时代，就是不管是要创业，或者是接下来要做职来的，都要好好关注这个 AI 的这个发展，因为我觉得这个都会影响到每一个行业。你现在会用 AI 写那个补助案吗？不会，但我还是自己用。但因为我发现它的更新速度其实很快，是从去年到今年，它迭代得很快对，就是它的更新，可能后面会比我们还智能的这个概念，所以我觉得应该很快就会面临到说，一般人可能用 AI 写会比较快，的这种概念。但因为我们平常在看，又是另外一个问题的，因为还是会问你懂不懂这一个部分嘛。是，所以 AI 其实我们刚刚提到，就是你要怎么样运用它，然后找到你觉得适合的，因为使用的时候一定要去修正嘛。你觉得 AI 可以来帮助永续这个核心吗？这个我觉得是有，但就是我现在不知道，举例明年，这个科技的进步有多么的迅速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在未来的2年一定会遇到用 AI 去跟永续去做结合的这一个概念，这是一个很大的方向。是啊，尤其是 AI 这个速度进步的太快，我们会觉得那个它的速度好快这样子，怕跟不上这样，所以我还觉得 AI 其实要一直关注的这个点。是，因为比以前你会觉得那个速度提升的速度更快，就是它这些用具的使用。然后第二部分我想要来跟你聊聊支持系统，因为在有蛮多创业家他遇到蛮多创业家不一定有像你这么强悍、这么坚强，一个人搞定所有，他们背后会有一个支持系统。比如说家人。在家人这一块，你对于这创业者有什么建议？在创业路上，家人带给你怎样的角色？我觉得其实家人算是蛮重要的一环的这个概念，因为不是说创业家都是孤独的，就是因为像我女朋友也是跟我至少10几年的一个概念，那她一直看着我从创业，然后到起来就是上上下下的这种概念，所以我觉得家人的支持其实还是很重要的。就是不是说是要抱怨的一个地方，就是它是要是一个温暖的点的那个地方，所以我觉得有家人的支持其实很重要，不是说他要反对你啊。是，你会给这些创业者的家人会有什么建议？其实我只能说，你就让他放心做这样，去冲就对了。对，没错。因为很多的确都会这样子吵架，很明显这样。是。你的父母对这块一直都是，他们其实都放得很开的。是，没错，开放的，对，很开放的。对，然后因为你是很特别一个来宾，就是你直面过死亡，对，而且真的是差点直接再见。是。那这个死亡的经验到现在你会害怕死亡吗？还是你已经透过你的禅修？其实这个我也要讲一下，我最近刚好也有朋友。是他在跟我讲电话，其实就有提到，因为我最近有协助一个客户是做协会的，然后他的弟弟也是在讲电话的时候就往生了。讲电话的时候，大概40几岁，大概不到5分钟就走，就前几天的事了。是，所以我就觉得那个，虽然我也了解这个意外跟那个其实很快就会到来，也不是说我有做好准备，所以我本来就经历过那个状况，所以我觉得就是要活在当下。你要知道你在做什么，不是说你会突然走掉。因为我最近就有几个朋友下楼梯就跌倒对就走了，他真的是脚滑，本来晚上要碰面就去天国的，这太厉害了。是，所以你就会觉得哇，这个人生无常这样。所以不是说要准备好，就是当下都会觉得就是活在这个当下这样子。是，那你怎么面对就是亲朋好友的离开？就是其实一样去给他们参加告别式，给他的一个，就是该参加的我们还是会去参加这样子。了解。因为这个其实还是真的蛮常要去参加喜事跟丧事的概念。是。
那你会对自己建设一些东西，让你遇到这些死亡的时候，你可以比较平稳的嘛？透过这些禅修有什其么心得？实我只能说，像我其实没有在禅修嘛，所以我只是说不是会比较平稳，是你会觉得，因为我本来就会经历过、啊，所以你就会觉得遇到的时候知道怎么样处理而已。所以只是那个点跟没有经历过的人，也不是说做好准备，就我会知道那个状况是什么，然后就一样就过去了这一样子。样过去。是啊，但因为这一个其实基本上没有经历过，我也很难解释说，那他就是一个跑马灯，然后离开，然后就不要回来，我都会说不要回来。但你因为回来觉得你当其实很辛苦时回来是因为还年轻，因为还年轻，还很多事没有做，当时有执念，当时也不是说有执念，就刚好还年轻就回来了。我自己这样觉得，如果现在40几岁就不要回来了，是哦，那个复健救不了。因为我刚刚说我那个复健都要半年哎，我那个状态下，是现在就要已更久了经。长回来了。对，现在大部分都长回来，但还是会有季节的那个疼痛。就是至少是有点像风湿的那种概念，天气冷、天气热，其实还是会痛。是，因为那个已经伤到骨头了嘛，那个就不会好的样子。对，有像风湿的那种，对风湿是真的蛮痛的。对，那个痛起来真的是都不太能动这样。就比较特别。但这个我也只是想建议观众，就是活在当下这样子。因为你很难知道什么时候会到来的。是，对，是啊。我之前看你有分享过，你对辅导团队，你觉得团队中最重要的一个因素是热情，就是对他做的事有热情。然后我的好奇是，你的热情如果具象化来说会是什么？就是你做了现在所有的事情，你的热情是一样的热情吗？还是每个事业是不同的热情？其实还是不同种类的。因为举例我说，我原本在做教育的那个概念，虽然我一直提到我原始初衷，是因为我跑步环岛遇到那个我觉得应该往环保这个面向，是因为我觉得应该往这个方向，但其实没有提到特别为什么要往这个方向，就是做我会开心这件事嘛，就像跑步会开心，对，跑步会开心的那种概念。地球变好会开心，也不是说地球变好，就因为举例，我当时跑步觉得闻到这些很臭的，会觉得运动起来会不舒服，所以这个环境好很重要。像我们现在天气变化，我只能说太冷了，说就是冬天不像冬天，会觉得怪怪的，所以还觉得环保这个很重要，因为这个也是我认为其实生活的那个品质啊，所以我还觉得做环保这个很重要。对，然后因为我们在辅导团队的时候发现，他们其实成功带给我们快乐，是我也说不出来，就是一种开心。对你教别人他变强，这个开心是另外一种。对，这个就是我也没办法说明。为人师表的开心感，没错。才有那个传承，对，就是永续经营的概念。永续，围绕的永续。体会得到，因为我之前也在东吴大学会教那个人工智慧，然后也觉得蛮高兴的。对，孩子们看他们从成长了，对，整个起来这样。看孩子们呢有兴趣，然后成长。没错，因为那个真的很难量化或解析的出来这样。这个快乐的程度。对，没错。那我们现在前面的这些就是你职务方块的场景。对。最后想要请您跟我们观众朋友分享你对未来，你的这个 EGS 推动以及这个职务方块的未来有什么期许？其实我这个最主要，我刚刚也提到是以环境教育，所以我想说，我后面其实还是要做CC培训，主要是卖这个材料粉啊，让更多的人了解这个应用。但他们其实不一定要一起做这个应用，我只是说这个只是一个开始，可以有各式各样的变化。就像我刚刚前面有提到，我一开始其实只是做塑胶袋，或者是我们说的筷子、汤匙，到现在这个其实只是因为它的形体变成这样子比较好做成。环境教育的一个方向，就是一个启蒙环境的这个方向，这个也是我接下来会持续做这件事情的原因。是啊，这个就是让一般消费者更了解的一个，然后愿意往这个方向。那大家如果想要来接受你的师资培训，到时候我们可以在底下留你的那个，没错，我再放上之类的，大家来了解。好，那了解。
最后的问题。对，看有什么想要。好，那我们再来问这最后的问题吧。最后的问题就是想要请你给观众一句话，那个勉励一下大家，在创业这条路上继续坚持下去，这样子。好，其实我还是要讲一下，因为创业是真的很辛苦，就是你学习学历都是会遇到任何的状况，所以我还前面有提到要用自己有这个热情。那其实我觉得最主要也是你要一直不断的更新，就是你要一直把你这个东西不能固步自封啊，就是你还是要因应这个大环境，找出你的核心价值，然后走下去的这一个方向。所以你的价值主张其实就很重要，才有办法走下你的商业模式跟通路，然后往下执行。好，就是建议给年轻人。今天谢谢金钱兄，来分享他这个精彩的经历，十分感谢，十分谢谢。好，那我们希望未来有机会再邀请你来新的阶段。真的好，那我们下次再见喽，大家拜拜，下期见，拜拜。拜拜。